动画前期之所以过程复杂，是因为需要人力以及合作，务必每个步骤清晰明了，才能把握好整个动画。未来的接力棒，紧紧抓住啦！现在开始分分秒秒努力吧，梦想的种子已经砰砰砰勃发呀！未来的我们要闪闪亮亮发光呀！梦娃来了。走喽！早饭，我不吃了。这孩子，就是他要出去玩不吃早饭，爷爷说这孩子这个口气要重一点。这3个字儿啊，那个情绪出不来，就加个个。这个孩子，这样可能更狠点啊。来，这个孩子，非常高兴，接受了这样一个任务，来为《梦娃》这部动画片里的小宝的爷爷来配音。爷爷，宝儿干嘛？倪祖明，国家1级导演，执导的多部作品获得飞天奖、5个1工程奖、金鹰奖。同时，作为配音演员，曾为电影《老少爷们上法场》以及天津引进的第1部译制片《家兄》配音。我想呢，尽自己最大的努力，把这个小宝的爷爷，配得生动，配得可爱，配得慈祥，配得能够对孩子有寓教于乐的这样一个效果。爷爷被小宝逗得开怀大笑，爷爷宠着小宝，迁就小宝，爷爷火冒三丈。那也不行。这个爷爷说着那些在我们生活中再日常不过的对话和闲谈，令我们产生了真实感和亲切感。慢着，你们几个刚开始学，得用这个。电磁炉、安全带，还是你了想的周全，安全第一。就是我在看到这个人物的时候，我就特别想找他们要版权费。古宗汉，天津最重量级的相声演员，他身宽体胖，但是口齿伶俐；年纪不大，但是艺龄不短。这虽然我是少女，曾与搭档刘国军凭借相声《瘦身传奇》在全国首届电视相声大奖赛中独揽金奖。他本身就让我用天津话配音，因为我本身土生土长天津，天津人说话挺特别。你如果真的完全拿天津的话放在这上面的话，你根本就听不懂。他字儿你听懂，他话多少多，这个那个哪儿切，这个切就好几种，骂就好几种。二壮，你这不过了，这多少钱0元，冰箱里拿的。吃完这一顿，后半月喝西北风去。他定位就是很典型的天津人，五大三粗的，表面看并不修边幅，但是他一切东西都是往好处去告诉孩子们，他是热心肠的人。来个倒挂，打住啊！他往哪儿踢呢？往哪儿踢？这不打岔吗？这是球门吗？这是踢球的地儿吗？配音是一个特别简单，也是特别复杂的事。说词儿就咱们说了。不过你别看你这几句话，其实你这句话特别重要，体现的是天津风格和天津味道。干嘛呢？干嘛呢？可不嘛！哎呦喂，坐下行吗？坐下。梦娃对于我来说是一个能让我回到小时候的动画片。你小时候人都有幻想，让那些幻想在这部动画片里面展现出来。给予孩子们一股正能量，告诉孩子什么是对与错、是与非。我觉得我个人来讲，对于我来说，就真的能看到小时候童年的感觉。语音室就是这个故事，咱们看看吧。又瞎 A 又瞎嗯，这个戏刚才讲的全忘了啊，从头来啊。这一看就是录音。对呀，就是录音，快来。你是小扣，你是小宝，你是二壮，你快看，你们在这儿说话呢。变成纸了，有小扣。声音从哪儿来的？这里来的，机器里来的。这块或者这块或者那块。好了，那块。告诉你们吧，在那儿呢，快去。声音什么时候在那儿呢？果片，这
这工作太神奇，太有趣了。我也想配我自己的配音小扣。我觉得我自己的嗓音也挺好。我也是。要不然我去问问导演阿姨。好的。导演姐姐，我也想试试音，因为我觉得我长得像小宝，我的嗓音也很好。让你们进去试一下，过过瘾，行吗？行。好，去吧。动画也是一门音画艺术，好的主流动画一定要具备精彩的画面和悦耳的声音。没有声音的动画毫无生气，没有画面的声音，其表现力就大打折扣。动画的娱乐表现在播出的环节，最重要的就是声音和画面。而声音中的重要环节配音，其地位又凌驾于音乐和声效之上。好的声音也是评判一部动画片质量优劣的关键所在。我知道别人家的孩子是谁了，他是学霸，还是班长，爱读书，戴眼镜。你爱读书吗？我戴眼镜。你是爱读书，我是戴眼镜。动画在配音前就是一个几乎无声的作品，因此它不能像电视剧、电影一样，能给配音演员更多的启示。宝，该起了。一切情绪都要根据演员的揣摩和配音导演的调动，不仅要做到词音达意，而且还要将口型尽量对得完美。这怎么能行呢？今天没有开呀，这咋考试不对啊？自己去吧。我一生的财产全在这个箱子里面了啊！都变成纸了。我的也是纸。不是压岁钱吗？不是压岁钱吗？怎么变成纸了？有小偷。没小偷。壮壮，其实我觉得挺好的，就你们第一次配音能配成这样，挺棒的。可能很多人都会理解，配音是一部动画片最后的一个过程，有了这个动画以后才配音。其实呢，现在这个动画制作的发展过程已经不仅仅限于此了。其实呢，在动画片还没有开动之前，声音已经出现了。那么我们呢，会先给这个动画片塑造一遍声音，然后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草配，然后动画造型师呢、设计师呢，他们会根据这个声音去想象画面，这样呢配出来更精准。梦娃这个片子呢，这几个小主人公个性都非常的鲜明。那么，他们的外形大家已经就是很容易就能够认识，也记住。但从声音上，如何让他们拥有特点呢？这就是我们作为一个配音导演要考虑的问题了。当动画片中的角色开口说话了以后，他们还要刷牙、做饭、踢球，这些生活细节让人感觉真是确有趣味。而这一切都是音效师根据日常生活场景中的声音经历而模拟制作的。我们接着脚步声哦。现在我们要录制的是学生呢离开位置的那个脚步声。这个就是我们制作音效的这一块。好，我听一下啊。哎呦，中午吃多了，我得上厕所。我们作为音效这一块，其实就像一个礼盒一样，它是包装的，它是在做一个包装纸的一个动作。动画片里的梦娃身怀绝技，来了一套酷炫的武打动作。那么，不会武术的音效师会使出什么绝技呢？原来是利用布料抖动的声音来模拟武打动作。战国水晶杯摔碎了，不过
我们不会真的摔碎一个杯子。音效师自有妙计。其实我们音效库是很有限的，然后梦娃它其实它每一集都是在变化。然后如果是梦娃的话，它可能要走路，它可能走在桌上的声音跟走在地板上的声音就有不一样，甚至走在草地上又有不一样的声音，所以我们必须去揣摩在各种不同空间下所产生出来的效果。所以说我们有一个慈悲他在走路的声音。把配好的声音添加到动画中，然后加入效果音、音效，当然还有背景音乐之后，再进行合成、剪辑、字幕的后期制作，一部有声有色的动画片就完成了。未来的接力棒紧紧抓住啦！现在开始分分秒秒努力吧！莽莽撞撞的我就算摔个大马趴，站起来还要勇往直前地奔跑呀！在正式播映前，创作团队还带着梦娃走进了校园。演出现场，梦娃一出场，孩子们就欢呼：“这是梦娃！”观看的过程中，最令我们感动的就是孩子们的认真和投入。这些年这个中国动画的发展啊，从数量到质量上都有非常明显的提高。我们的中国的观众呢，也是通过这样的创作的作品呢，能够对我们的文化增加自信啊，增强我们的这种把中国文化发扬光大的这样的信念。导演叔叔阿姨让我告诉你们，谢谢你们，还让我跟你们说，咱们就要说再见了。妈妈，我舍不得进去别走。咱们的动画之旅到这里就要结束了。我还要见梦娃。我想吃汉堡。小朋友们，再见了！再见！我们以后会来看你的。再见！小朋友们，咱们的动画之旅虽然结束了，但是我梦娃和你们约定，咱们在动画片里再见哟。动画是一个造梦的世界，而梦娃是一部充满了梦想和童心的动画片。在这条追梦之旅中，我们始终怀抱着简单而坚定的初心。梦娃所带来的不仅仅是梦想，也是我们的责任。为中国孩子讲好中国故事，做好中国动画片，去实现中国动画梦。